大家好，我是悉尼老高。今天家里的牛奶喝完了，来到超市补充一下。也请大家随着我的镜头来参观一下我们小区的超市。这个沃尔沃斯超市呢，是离我家最近的，大概走路也就十来分钟。进入到超市了以后呢，左手边是食物，右手边是杂物。通常呢，在表面的这个刚一进去的这个区域呢，会有很多的打折的食品。这是糖果吧？啊，这是打半折了。这是糖果。打折的食品，它不是快到期了才打折，它是一种促销的活动，常年都打折。这是华人喜欢的奶粉吧？通常代购都抢完了，现在代购也没了。那这是牛奶，全脂奶粉，全脂牛奶，一年四季都这个价，2.4块2升，全脂啊，这是肉类。有羊肉、大肉、牛肉、鸡肉啊，各种各样的肉类。这是海鲜了，虾，这是西瓜。这个季节的西瓜还挺贵。香蕉，如果带着儿童来的话，左手边的那个。桶里的香蕉随便吃了，啊，儿童随便吃的，啊，这是我们的自动刷货机吧，叫个，啊，把你要的东西在镜头面前扫描一下，然后刷卡也行，交现金也行，啊，然后拿你的积分卡刷一下。要不要小票啊？Yes 啊就行了。然后他那个你给的钱找零，稀里哗啦的有硬币，有纸币，把它收起来。完了以后拿上小票，贴上牛奶，走人。好，谢谢大家收看。